又到了岁末年终之际，基隆市安乐爱心会的会员们发挥爱心，特地捐赠价值10000元左右的10箱尿布给基隆市身心障碍福利服务中心的住民们使用。我每一个月都有做一个爱心关怀，就是说理想城报或是这个会员城报，我只要需要帮忙的啊，我们都会说每一个月安排一天来做这个爱心关怀。所以说哈，今天也是非常开心呐。我们希望我们这在座的院民呢啊，能够每一天快快乐乐、健健康康。不是做我们院区以外的社会层面需要我们安乐心爱心会来辅助协助的话，我们都很乐意。那今天很感谢我们张来军会长，还有各位我们这好伙伴的会员们，大家对我们爱心这个一电基金会的一个寒冬岁末之际呢，大家来捐赠这个身体上的需求的一些物品，希望在我们小小心意上能帮助到我们各位在座的院民，展现我们对大家一同关怀。你们社会一定不会把你们遗弃，我们一起来努力，让你们在这边更健健康康、快乐的生活在这边。安乐爱心会的爱心也受到身心障碍福利服务中心的感谢和肯定。时常想到我们，关心我们，那更是有爱心的捐赠，让我们服务使用者都很直接的能够享受得到。那我深深的觉得很感动的就是，我们这些爱心的举动其实会点燃，点亮我们社区的各个角落。那我深信，我们不只是在安乐区了，我相信在我们这个社会，有你们的存在，有你们的投入，更是有你们的关心，我们这个社会就更加的有爱。那再一次谨代表中心，我们谢谢你们的莅临，也谢谢你们的爱心捐赠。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